你好，我是那个不爱说话的杨帆。今天呀，教给大家一个技巧。这个车呀，就是之前看过我视频的朋友可能都知道，我之前说过这个门框有密封条呀，各种有异响。然后我就找了个办法，如何去解决这些异响。去 4S 店，人家是告诉你这正常的，没有办法，他会让你去听别的车，什么 H6啊什么都有异响，他会让你干，反正不给你解决。但是呢，这个问题啊，总归是要解决的。我今天要告诉大家这个如何来解决，其实很简单，用一个香皂就能搞定。这个仅限于那个密封胶条的咯吱咯吱那个声音啊，解决这个。这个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就是由于车身强度太软，在过不平的路面的时候，它车身发生扭曲，然后这个胶条和门框的胶条发生摩擦，造成的这种咯吱咯吱的声音，这是可以解决的。就用香皂或者蜡烛，把这个整个密封胶条整个全抹一遍。那天我已经抹过了，我试了一下，效果还不错，但是我没有抹那么完整，所以有些地方没有被抹上的地方还是会响。当然了，这个其实治标不治本啊。洗过一次车之后，它还会再响，再磨，这你没办法，它无法根治，车身太软。五个门一样啊，全部都要处理，因为五个门全部都在响。除了这个门的密封胶条，还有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玻璃角这里，一样也会出现咯吱咯吱的声音。现在我们来试一下啊，看我现在过的是那种桥面。现在发现整个所有的门框的声音没有了，但是还有一个东西还是有声音，就是这个玻璃的这个我好像有点抹不上，回头我看能不能找一种就是用完的那种薄薄的香皂，伸进去上抹一下。但是门框的这个咯吱咯吱声音已经不存在了。我媳妇儿拿着相机拍的，回头我一定要弄一个固定的东西。天窗还有，天窗还没处理。反正放下就是这样子的，这个门已经不响了。窗户还响，天窗好像也有点响。